大半年快过去了，那我们呢，到目前为止呢，经历了就是美股它其实一直在创新高啊，那 A 股呢快速上行之后又再回调。好，我们去年一直以为呢，今年的主要交易逻辑呢是美债利率的下行，对吗？也就是说，作为全球流动性的美元的资金成本利率，它的资金成本会下行，对吧？来释放一些流动性，然后美元指数下行，然后流动性往发展中国家走，然后我们这边一走，我们就起来了，对吧？然后商品也起来了，什么都起来了。我们可以看得到，就是说，商品呢，在今年上半年有非常好的行情，会发现跟以前不一样，对吧？那以前呢，它是跟美债利率，特别是美国的实际利率是反着走的。那我们现在发现它割裂了，整个就割裂开，就你的利率上行的是你的事情，但我黄金还是依然大涨，白银大涨，对吧？白银我们早就开始介入，早就开始讲哈。那我们说现在就是发现好多东西都跟以前不一样了，然后我们期待的这个美债利率的下行呢也并没有发生，然后美元指数还一直很坚挺，对吧？那我们说呢，在影响全球市场的一个我们看不见的那个底层的力量，就是资金的成本，对吧？现在目前是一个什么样的状况呢？美债利率在高位更长时间，对吧？中债利率在低位更长时间，我们会发现中美的这个利差的这个割裂已经达到了历史的极值。好，我们看这个中美利差这个割裂已经达到了整个历史的极值，非常的快速上行，已经达到了这个极值哈。我们上次讲的时候大概是在这个位置现在又创了一个新高。所以我们说现在整体的全球市场好，就是美债呢在高位待了更长的时间。我们本来以为说今年上半年3月份应该可能会降息，没有，对吧？5月份降息没有。那中债呢在低位更长时间。好，我们看这个美债美债呢，我们说在去年11月份，大家看这个，在去年11月份的时候，我们认为在今年的8月份，它降息的概率已经快达到了100%，甚至到了今年2月份，也就是3个月前的时候，大家还认为说大概率8月份应该会降息。但是现在呢，我最新调出来的数据发现什么？大部分人认为到8月份这个利率还是不会变的，还是不会变，还是会保持不变，就是它在这个利率的高位会维持更长的时间那我们讲说，其实呢，我们在今年很早的时候就已经跟大家讲，我们要警惕这个美债利率会在高位更长的时间。为什么？因为只要你去研究商品周期，你基本上就能得到这个结论。因为商品往上涨，通胀不可控，明白吗？好，那这样的一个割裂的状况，就是你美元的利率那么高，然后人民币的利率这么低，你最后对我们的股票市场也好，商品市场也好港股、贵金属、能源到底最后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影响？这就是我们现在今天要跟大家去聊去讨论的事情。就是大家一定要知道，现在影响全球2大资金，一个人民币，一个是美元，它底层的利率我们认为他们应该收敛，对吧？但没有。这个没有发生的这个过程，就是我们现在目前影响我们行情最大的一个底层力量。好，这是一个核心的逻辑。我们说，你美债更高的这个位置待了更长的时间，跟你中债在底部待了更长时间，你可能会对市场有什么样的影响？好，我们说可能呢，美股会面临杀估值的风险。那我在这个咱们的圈子里面其实发过那个图，你们记不记得？当时我发的是美股的红利指数，就是高股息的指数非常非常强的一个周期性。那我们就说有可能到第4季度的时候，美股会面临一个杀估值的风险，有可能那我们说你既然美元你的利率高的话，那你肯定美元指数会更强嘛，对吧？这个是很好理解的。那人民币弱，中美利差继续扩大，
那我们说，在美债的实质性回落以前呢，红利指数往往是跑赢哈。这个我忘了把那个图加进去，其实是怎么样一个情况呢？就是如果你们去看美债的10年期利率哈，你们会发现就是红利指数哈，大家如果要是跟我久了，应该知道什么是套利 K 线，就红利指数跟全 A 的套利 K 线，也就是红利跑赢全 A 的一个套利 K 线哈，它的这个波动跟美债的波动是高度相关的，明白吗？就是说目前呢，这个美债就中美利差再往上走吧，所以红利就往上走。那除非呢美债实质性的下来之后，那成长就会上去了，明白吗？等一下我还会讲哈，成长就会上去。所以说呢，我们会看到很多研报讲说现在红利没有走完，其实没有走完的底层逻辑呢，还是说这个中美利差依然在一个高位的位置，看到吗？就是美国那边的利率要比我们这里的高出非常多。假如资金可以正常流通的话，正常人都会把钱换成美元去存，对吗？因为这有一个利差在，懂吗？所以说呢，在这个流动性上对我们这边并不是很友好哈。那在这个东西实质性的下跌以前，港股跟 A 股的成长，好。大幅度的上行可能都没有办法发生啊！等一下我还会再讲港股跟成长，大家先听一下就好。那我们说现在大家肯定更关注的是 A 股，肯定了对吗？因为大家手里基本上都很多是 A 股的一个仓位哈。那么我们从我们的基本面定位也好，还是什么，还是其他的一些方法也好啊，你们可能可以在其他的很多渠道已经听到了。就是说我们从宏观的定位来看呢，现在应该是一个边际向好底部企稳的一个状态。那我们说呢，基本上从第一季度的行情来看呢，熊市应该是已经结束了，大概率哈，没有什么100%，大概率已经结束了。那我们说，那既然已经涨了一个季度，现在又下跌，这个跌的幅度可能会是什么样子？可能会发生什么事情啊？这个可能是大家现在比较关心的，是吧？就是说，如果我们说大概率今年是牛市第一年的启动嘛，对吧？那你一季度你涨得那么 OK， 你现在往下走，你这个幅度大概会有多少？到底会发生什么事情？那我们说，我们以前讲过，行情一般是怎么演绎啊？一般是这样演绎，对吗？它斜率是不断上升的，是吧？尤其是像我们说在全球产业链在中上端的这种，它的股市波动更大的这种市场，它的这种特性就更强，它不像美股慢牛嘛，对吧？我们说在前面这种国家，它这样的波动就更强。那我们说在一个这样的过程当中，它的斜率不会太快的，因为它不是牛市的尾巴，它尾巴这里才会很快的去赚钱啊。所以大家一定要摒弃说，这里是肯定就它会有一个这样，那不太可能，好，不太可能。那我们说第一季度呢，主要指数都已经涨了20-30%。其实我们回去看，我们复盘 A 股过去所有的那些牛熊转折的时候哈，我们说复盘过去已经发生完的，用倒车镜回去看哈，已经发生完的这5轮呢。一轮呢是2005年启动，2008年启动，2012年启动的，2016年启动的，跟2019年启动的这牛市的第一轮都会怎么走？它们有共性。我们把这个牛市就是慢牛啊，就是刚开始我们讲的那个前期那个慢牛的整个那一块拿出来，也就是刚发生的那240天哈，就是第一年交易日嘛哈，拿出来我们看第一个季度呢，基本上都是这样子的。都是有一个20%以上的一个上行期，看到吗？它是有一个共性的，但是基本上第二季度都会往下走，因为市场它没有这样往上，全体这样往上走，然后一直往上走，就是完全没有波动是不可能的，对吧？这我们笨想。那我们说第一季度呢，基本上涨幅都不错，20%到40%都有。对吧？那到第二季度，所有的牛市的刚开始的第一年到第二季度都会有一个下行，看到吗？都会有一个下行，这是非常正常的。那黑色的线呢，就是现在目前的一个行情，也是在下行走到这个位置，看啊，是这样子，
走到这个位置。那我们说呢，在过去的牛市当中呢，只有这2个呢是特别好，就上去了，然后呢到后面第3、第4季度也是快速上行啊，这种就是估值，就是你的基本面走的特别特别好，我们可以非常清晰的看到 GDP 的斜率是非常高的。好，那我们说在2024年这样的概率是比较小的，是很小的哈。那我们基本上就是一个中性的就是下面这几条的一个假设，可以帮我们去参考一下啊。好，我们看啊，这是拔估值，然后估值回撤啊，然后盈利驱动，也就是基本面，可以从基本面看到了哈。那我们说这里是乐观的，这是中性的哈，这是悲观的。悲观就是你认为啊，我现在就还是熊市哈。但我觉得现在你们看那个 PPI 的数据，应该是这一轮的市场，应该现在从大概率来讲哈，应该是我个人会选择中性的这一个哈，悲观。我是不悲观的哈，所以呢，我们看呢，在中性结局呢，也就是这个13、16跟19年呢，这个熊市过后的第1年，到第2季度下行的时候，它一般不会低于这个前期的低点，好，基本上就是下行1/3或者到一半，然后最后依然可以在全年的一个维度上继续创一个新高。但是这个新高并不是很高，可能也就再多个10%几左右。我们说的是主要的指数所以说其实呢，我们也就是从复盘以前的熊市结束以后第1年，基本上心里有一个大概的方向。那第2季度呢，这个调整呢应该是还没有完成。你看啊，这个黑色的线就是2024年现在嘛，对吧？走到这个位置，如果我们跟以前市场去相比的话，应该这个时间周期上还没有完成，但是空间上估计也没有多少，但是应该还会再继续调整。然后后面呢，应该还会再创新高，但是这个高也不会太高，可能再多个10几、20这样子。所以基本上今年的市场我们心里就有个数了。你说下跌需不需要恐慌？不需要。你说那我股市的仓位已经够了，我怎么办？躺等，你不要想着我去再抓一个最低点，先出来抓个最低点再进去啊，没有人可以做这种啊，特别是普通投资者没有这个必要。然后你说我想我的仓位现在不够，我依然想加仓，可不可以？也可以哈。那就是说你在这个下跌之后，可以逐步的用3要素再去往里走。但是我想跟大家讲，就是说在这个大变局，我们刚才从一开始讲，甚至我们前面很多短视频我建议大家如果是真的很感兴趣，对周期理论很感兴趣的话，把我今年前面的短视频全部都看了哈。就是说我们目前手里不能只有 A 股，我们商品是一定要做。从去年我记得我在斐济那个时候去年春节我就一直开始讲贵金属，对吧？讲商品，反复的讲。其实呢，你们是有一个适应的去了解的一个过程，这个是需要一个很长的周期的还好就差不多1年的时间，大家心里面也基本上知道了商品是怎么一回事儿，所以很多特别是组团的朋友今年还是在商品上有一些收获好，我们回来讲 A 股。那我们说 A 股风险大不大我们拿一条这个20年的均线这个蓝色是10年这个浅蓝色是20年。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呢，在今年初的时候，下穿到这个20年线之下呢，又上去了。这是一个在技术面也好，还是基本面所代表的技术面也好，是一个强支撑。那我们才走到了这个位置，风险不大。所以我们讲说调整还没有完成应该有这么长的时间，但是呢，空间并不大。好，这位朋友讲，我是几个月前看了微微直播后就买了黄金，至今没卖，长期投资。对，没错假如你给孩子去做教育金，假如你给你自己去做养老金，黄金你拿在手里，可能你短期，假如你没有我的数据，可能你短期入了高位，没关系，你别看它。你如果反复去看它，你 hold 不住，明白吗？或者你去银行买实物金，
你短期你去看它，你就 hold 不住，你就拿着。好，我在今天开播之前，我还看了一篇研报，是关于这个康波的哈。因为我们现在开始用纸币之后，就是最近1个世纪啊，开始用纸币之后，因为纸币的大量发行，我们看不到很清楚的那个真正的价格的变化，明白吗？所以我们会发现康波周期就是一个长达50到60年一个康波周期，从数据的图表上来看，它并不是很清晰。好，比如说以前我们说熊彼特在研究这个康波周期的时候，他是1925年的时候出了一本书，好像是，我们可以很清晰的看到康波它是这样子的，非常漂亮的周期。但现在这个波动没有了，为什么？因为你纸币发行，你代表这个东西这条线那个价格已经乱掉了，看不到。可是我跟你们讲哦，如果你们用黄金来看这个的话，康波周期就是现在走到了第5轮的这种位置，明白吗？可以非常看到康波周期现在处于萧条期，萧条期的商品，你们可以回去看我前几年的视频，萧条期的商品是什么样的走势，黄金跟白银是什么样的走势。为什么我们讲现在是我们人生非常重要的一个转折点，你再等这样的机会就很少，包括白银这样的机会就再要等很久。有没有？可能有，但是你再要等很久才能等得到，因为人的寿命是有限的。为什么我们说人还是有一定命数的哈？因为你处于这个康波的不同的位置哈，每一轮都代表着新的技术。那最新的这第5轮现在到结尾呢，这就是什么？互联网、智能手机的这些，对吧？从开始发现这个技术，从主导国开始逐渐的向发展中国家去逐渐的去扩散，直到扩散到全球的每一个角落，大概用30年的时间，然后最后快速下行到了低位。所以现在我们目前看到的黄金的价格、白银的价格、原油还会再涨，为什么？好，你们会发现你们的生活成本、电费、煤气费，所有的东西在未来都会上涨，全球都会上涨，物价都会往上涨，因为这就是萧条期的一个特性。如果你手握现金，你不去做商品，你就会发现钱越来越不值钱，懂吗？然后我们也会发现在这种位置哈，我们说在一个技术刚开始发展、开始往全球扩散的一个过程当中，这个主导国就是发明技术的哈，这个主导国就是我们说呢，这个互联网这个技术从美国开始发展出来，它是一个主导国，对吧？那其他的发展中国家就追，因为这个技术要不断的向外扩散，对吧？追，那需要技术人员去学啊，对吧？很多人出来去学习啊，然后回去做啊，创业啊，是不是？对吧？然后这个过程大概是30年，在这个快速渗透到全球各个角落这个20年的过程当中呢，发展中国家后面的追赶国会发展的更快，所以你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那个主导全球产业的那个主线呢，引领着这个追赶国的 GDP 走得非常快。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我们中国的 GDP 走得非常快，但是一旦这个技术已经全部渗透到世界的每一个角落，当每一个人都可以拿着智能手机的时候，基本上这个技术已经渗透完了。也就是说，你这个追赶国已经追完了，在一个康波萧条期的时候，会发现什么？追赶国的 GDP 它的经济状况就开始快速下行，宏观经济会发现非常多的困难，然后怎么着？你的 GDP 就是你的这个全体的这个经济就往下走了。这也就是现在我们目前所面临的，而且你遭受的这个经济就金融系统上的压力会比主导国要更多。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讲我们要做 A 股，但绝对不能所有的仓位放在 A 股上，哪怕你把资金就放在黄金上，即使 A 股涨得再好，也不能全仓进去。这就是为什么我要讲主导国跟追赶国在这个技术上的这个定位的问题。我们的结论就是 A 股要做，
可是绝对不能所有的仓位全部在 A 股上。所以我们作为追赶国，在未来的一段时间，你们就会发现 GDP 也好还是什么也好，就是下行，就是下行了。然后金融问题会比主导国更多，逃不过宿命。我们其实从这个股市也可以看到了，你以前是个什么样的，对不对？是什么样的，你现在就这样了，懂吗？模模糊糊的就好，就是本质上就是现在会有很多金融问题，然后息率也变低了，绝对不可能再产生一个这样的2轮牛市。我们说那太乐观了，明白吗？就如果我们去复盘以前的话，你说我再产生一个这样的牛市，那基本上不可能的哈。我们就是说大概率嘛，从概率上来讲还是中性会比较合理一点。那就是说今年可能大概率还会再创新高，可是这个高度也不是很高了，因为你基本面在那里摆着。那么我们说，那既然说我们现在这个位置呢又不高，又是牛市的第一年，如果你的 A 股仓位不够，你还可以想往上再加点 A 股的仓位的话，你要加什么？我们说从2016年以来呢，美债收益率的周期对 A 股的风格影响非常大啊。当美债收益率上行的时候，那就是价格会跑赢，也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红利。然后当这个美债收益率进入下行的时候，那成长就会占优。所以呢，我们说现在看不到成长往上走，好，包括你们看什么国防军工啊，这些其实都是属于成长。我们看这里哈，就是这个利差下来之后，成长才有机会，基金就开始资金就开始进来了嘛。所以我们说成长方向都有哪些哈？有电力设备。其实呢，为什么你看我们前一段时间交易的时候，我们有跟大家，就是如果你们看我的那个定投那个交易组合啊，会发现我的电力设备其实一直在做。为什么？看这个电力设备哈，这个电力设备呢，其实是我们上一轮牛市的一个主导，就是新能源嘛，对吧？那它已经下跌了非常长的时间，应该是有3年了吧，对吧？那其实在情绪上它对散户的影响是非常大的，因为它是上一轮的主导。当下一轮市场再往上走的时候，它应该是会有一个很不错的表现之后，大家才会对整体的这个市场有一个更好的一个信心啊。上一轮的主线并不一定是下一轮的主线，可是上一轮的主线对提振大家对市场的信心很重要。所以呢，就是在这种方向上，它一定要有所表现。其实呢，新能源车在过去的3年当中，渗透率一直是在不断上升的，也就是基本面一直都是不断上升的。可是市场在下跌，市场跟基本面是两回事，不能说完全是两回事，但是它行情是有不同的这个位置的哈。然后是电子什么？半导体方向，医药生物哈，很多我们的朋友在医药生物上仓位不小，回撤不少。这也就是我们反复讲说，你看你任何一个方向，你仓位都不要太高。可是医药生物呢，就是说，刚有朋友讲说，那我们现在既然是作为一个康波末期的追赶国，本轮康波末期的一个追赶国，我们 GDP 平下来了，是不是走日本模式？其实也不是特别的哪一个模式，它本质上就是一个低利率的。长期低利率的一个，因为你经济就可能会有一些困难啊，所以你的利率就上不去，就长期低利率。在一个长期低利率的背景下，并不是只有日本发生过这样的情况，美国也有的，美国也有，就是一个长期低利率的情况下，其实医药生物也是 OK 的。好，回头我可能还会再跟大家分享，就是说在一个长期低利率的情况下，哪些行业哪些大类资产会走更好。首先告诉你们一个结论，在大类资产上，黄金，那基本上，然后还有有色金属跟食品饮料。好，汽车呢前面表现也不好，我们也是可以对它抱有期待哈。好，那就是说我们这几个方向，一旦这个中美利差往下走的时候，这些方向可能随时就会有启动。那我们说，那这个利差什么时候往下？你刚才讲了，你说美债呢 stay high for longer， 对吧？中债呢是 low for longer。那 how long？ 什么时候？我们目前看，从目前的
全市场的预测来看呢，8月份的概率呢是不高，但是呢，基本上今年之内也会有降息了，应该是在第4季度左右。那你就要想一下这个节奏，配合我们 A 股的节奏怎么去做。好，我们下次见。欢迎点赞订阅我的频道，主页更多精彩视频。